求你们放开我！像学他一样是不是？跑啊！跑！不跑了！跑呀！闭嘴！电话哥，行啊，学会了报警。在这条沟里，曾经有人看见有恐怖分子留下的东西。这里啊，原来是墓转场通道，10几年没有人过。再往后走，就是无人区，叫黑熊沟，10几年都没人进去过。好，重点侦查这个方向。黑熊沟。1911，1911，请报告你的位置。报告，8栋1，我是1911，我编队正在黑熊沟无人区以南50公里搜索，立即转向黑熊沟无人区方向展开侦查。1911，明白。拐洞1，拐洞1，1911侦查编队报告，现在已进入黑熊沟无人区展开侦查。什么？黑熊沟无人区，拐洞1，明白。找死！放他这么远，看来我们被盯上了。我们的目标太大，从小路走。在黑熊沟无人区西部山崖上发现一支队伍，我们正在降低高度接近目标。肯定是他们。1911，拐洞1收到，注意监视，我编队马上赶到。1911，明白。各小组注意，做好战斗准备。
还有谁走不动的？走！快！飞马队走。一带第2队从右侧包抄。明白。响尾蛇到。一带第3队从左侧包抄。明白。第1队跟着我出发。看见了。爆火分子肯定是往这个方向去了。营长，我这里发现一爆火分子丢弃的弹夹，他们应该是往锅里去了。明白。小心！小二，小二，小二！现在爆炸！医疗队，医疗队，调动药两地区，有民众伤员，去苏联营救，苏联营救！你在这儿照顾好他，其他人跟我来。老乡，老乡，老乡，报告，这里是飞毛腿，发现一名伤员，请马上派人救援。老乡，你们还有几个人在他们手里啊？几个？德川报，这里是飞毛腿，爆恐分子手里面还有4名人质。收到。快用药。
东耀，我是钻山豹，报告副总手里还有4名人质。明白。地面和空中扩大搜索范围。收到。所有人注意，继续前进，扩大搜索范围。明白。你们2个留下等待救援。是。其他人跟我走。 管东幺，黑熊沟底河川一侧发现一处食物和石墙，有没有人员活动？没有发现人员活动。再复查一遍，打开热成像雷达，仔细搜索。明白。看好了啊！大先生，好。望远镜。报告，这里是飞毛腿，已经发现暴恐分子，7人在屋外，1人在屋内看押人质。over。明白。拐东耀，这样，我先返回空中指挥部，升空指挥。飞毛腿，响尾蛇，你们带着你们的人在外围继续行进，有什么情况马上向我汇报。明白。喂，长老，我是老老，我们被解放军给盯上了，还死了好多兄弟。什么？让我们等到晚上？喂。1号位整个完毕。收到。 2号位准备完毕。怎么样？目标是锁定。电台。报告，这里是飞毛腿，激光已锁定目标。拐动腰，一定要确保村民安全，不能强攻。拐动腰，明白。导员，一定要确保村民安全，不能强攻，知道怎么办吧？拐动腰，攻击计划如下：第一步，狙击手先设法干掉屋内的暴恐分子；第二步，邵伟华分队用激光照射屋外矮墙处的目标；第三步，实时从远距离发起攻击；第四步，邵伟华用爆震弹和烟雾弹掩护，发起最后的冲击。马上行动。明白。
手续分享。收到，收到。各机组自选目标，一个不留。把手分开！走。漂亮！哎，哎，好。对，上。把手举起来，带走。去，走。报告营长，任务完成。你就是那个姥姥。带走。报告指挥部，报告指挥部，我是钻山豹，任务已完成，人质已救出，准备返回。成功了！哈哈哈！太好，成功了！祝贺你！太好，太好了！成功了，成功了！姑娘们，我们返航。副教员，您这一走，孩子怎么办？已经交给他姥姥姥爷了。哎，我听说这次陆军1号表现得特别棒，你说会不会把咱们分配到那边？这我就不太清楚了。
听说学员们到了那儿啊，一切都听指挥部的安排，分配到哪个部队就到哪个部队学习。你是带的什么呀？烧了一锅红烧肉。他到那边吃不惯羊肉，不是，给江海带的，他喜欢吃。还真有你。刘小斌的中队已经升空了，看来 C 级3军的工事还挺猛啊。C 军参谋长打过几次电话过来，希望我们军师能多出动几次。他们原来的部署就有问题，阵线拉得太长，西面又没有个地炮营，火力肯定跟不上啊。嘿嘿，现在尝到我们陆航的甜头了，遇上困难呼叫陆航啊。哎，你是怎么想到叫刘小斌去带2中队的？他不能在江海的身边时间长，要尽早的独立起来。当初江海跟了你几年啊？也就1年。开始他不肯走，我就给他下达了一个中队长的命令，你不走都不行。哎，结果呢，一干挺好啊。没几天，学会为部下考虑了，也能跟更多的同志搞好关系了。要不，他老是以师傅为中心的考虑问题，那这兵就废了。你说的对。是啊，这人才啊，不是树上的果子，非要等熟了再去摘。作战人才必须顶到1线上来用，否则的话，明天打起来，我们手上都是些生瓜蛋子，你不抓瞎。团长，对，处长，完成怎么样？追剿暴恐的任务已经完成，正在返航的路上，协同 C 集团军的演习，还有半个小时就能结束。好极了，首长，今天陆军1号第一次参加反恐行动实战，陆航作用十分突出。关廷厅长打电话过来，要给部队请功呢。现在不是进攻的时候，听着，部队收拢以后，马上转场。转场？去哪儿？目标：东南战区3届训练基地。总部命令我们陆军1号2天内必须赶到。另外，突击2营的直10警已经改装完毕，让庞威回去一趟，把这个中队也给我拉到现场进行演练。是，处长，2天就赶到，最晚今天傍晚前就得出发啊！你说对了，今天晚上必须出发。另外，单军长给我来了个电话，让你回去一趟。A 集团军陆航旅明天成立，我也过去。首长，庞副旅长要走，左旅长也走，这么一大摊子要转场，有困难克服困难，命令必须执行。是。拐东2，拐幺洞编队已到达作战空域。拐幺洞344防御工事由你2中队负责摧毁。拐幺洞明白。各机组注意，目标344前沿基地，实施覆盖打击。今天啊，真是痛快。庞副旅长，啊，回去吧。我要等等江海他们。有什么话非要在机场说呀？吃完饭慢慢说。嘿嘿，小娘鱼们不懂的，我要给江海一个热烈的拥抱。咦，受不了你们了！那我们就不看你们的亲密举动了，我们先走了。行，先回去了。回去吧。嗯，走了，庞副旅长。庞副旅长，哎，那我们就先走了。二位辛苦了，再见。再见。
有时间再来看你们，好不好啊？好嘞，好嘞，好，哎，小朋友们，希望你们好好学习，用功，懂不懂？懂。再见，小朋友。小朋友们，再见，再见，再见了。哎，董事长，董事长，哎呀，洪生啊，董事长，你怎么会跑到这儿来了？我到您治伤的地方去过啊，他们说您又到西方小学来给孩子们送电脑了，所以我就跑到这儿来啊。哎，你那个无人机项目研究的怎么样了？还可以吧？啊，怎么？找我有事儿？有些事情我想当面跟您谈谈。哎，如果不着急的话，咱们回到宾馆再聊。啊，你如果紧迫的话，我们就在这里。你看看啊，这里头多好，山清水秀的。是，我听说过董事长有很深的农村情结。啊，是啊，咱们中国人谁的祖宗不是农民呢？对不对？我就是一个地地道道的农民呐。我告诉你啊，我们插队那会儿啊，都是农村户口，那得靠挣工分吃饭呢。要不？咱们就在这儿聊聊。好，走到那边去。好，走走走。李东啊，小兵今天飞得怎么样？啊？怎么了？那是相当不错。今天啊，出动2次，出手灵活，啊，又狠又猛。营长，有点名师出高徒的感觉。那是啊，也不看是谁徒弟啊。队长，你可太过奖了啊！哎。那这事儿今天晚上得庆贺一下呀！对呀，请客。师傅，别人说我就算了，你还说我都郁闷着呢。哟，跟我装傻是不是啊？啊，这一天中队长、机长全当上了，一天还出动2次，还不过瘾啊？我是觉得没落着跟你去消灭恐怖分子，我可都听说了啊。你们这是真干真着火，这多过瘾啊！实战啊！涮羊肉啊，涮羊肉！大腰子，我没说我不请客啊，但一个话我都说到了。涮羊肉！算什么呀？江营长，你知道吧？马上要转场了。马上转场？去哪儿？东南战区3届基地，刚接到通知，今天傍晚出发。啊？得，咱别涮羊肉了。也别大腰子了，赶紧回营部吧。谢谢啊。走。哎呀，马上转场。小李，上车。是。营长、政委，你们放心吧，我保证完成任务，将2营1中队安全带到3届训练基地。走了。哎，老庞，往这边走啊？哦，我去看一眼伤员。嗨，还好。已经脱离生命危险了，马上转到战区总院。还是去看一眼。走了。哎，你琢磨出来郭鹏最后那句话的意思了吗？让咱们再把困难想一想，这话里有话呀。进去吧，警营的大队长马上就到了。走。说快没来叫我一声。营长，我没事，您忙去，别跟我爸爸妈妈讲。小孩，别想那么多啊！马上我们就把你转到战区总院去。你现在的主要任务就是好好养伤啊！你放心，很快就能好起来。曹队长。你表现得很好，小刚。我现在可以正式的通知你，旅党委已经决定给你保2等户。
从哪儿弄的？刚在那边家里。可以吗？这还有这么好的地哎呦，庞副旅长，庞副旅长啊，你们这是？啊，我们想来看看受伤的战士。啊，已经醒过来了，没事儿。对了，庞副旅长，那天你要给江海一个热烈的拥抱，后来拥抱了吗？嗨，别提了，我到现在还没见着江海呢。哎，我估计啊，今天是看不见他了，那就留着他去跟傅颖拥抱吧。傅教员来了啊！哎，刚才学院张院长来电话，有100多名学员要来实习。我一打听，傅颖也来了，那肯定是来看她老公的呀。还没结婚呢，怎么能叫老公呢？是啊，哎，那应该叫什么呢？庞副旅长，您现在越来越会聊天了，我们先进去了啊。哎，庞副旅长再见啊。越来越会聊天了。旅长，听说转场。办完就转，时间够紧的。哎，政委，有茶叶吗？有啊，3.5嘛，铁观音。哎，泡多少你自己放啊。哎，旅长，咱们怎么走啊？江海啊，你答应我的事儿呢？我答应你什么事儿了？装傻。苹果。苹果啊？回事儿？这苹果没完了呢。你有就给他拿2个嘛。我没有啊，营里早分完了，全都吃光了，一个也没剩下。那你答应他干嘛？我当时不是慌了神了吗？他要什么我就答应他了。我早就把这事儿忘了。谁能想这么大一旅长，老盯着打烂苹果没完了？你说我现在去哪儿给他找去？你呀，有你好受。我知道哪儿有苹果呀？哪儿啊？快说呀！黑天鹅呀。黑天鹅，看他怎么会有的？不是你跟人家说吃苹果能美容吗？好不容易得到你一句关心，人家把你这句话可当回事了，都没舍得吃，留着当纪念呢。你小子点过我的吧？这我帮你，你还打我？我走了。胡生啊，我准备在这个水面上架一座桥，以后孩子们呢上学呢就不要再绕太远的路了。是啊。来，走吧。哎，好。哎呀，胡生啊，紫薇这种做法是非常错误的。出现这种事情，我感觉很心疼，也很丢人，这是我万万没有想到的。董事长，我觉得这件事情非常严重，而紫薇她自始至终被蒙在鼓里，我只好把全部的真相告诉你了。胡生啊，这些事情你早就应该跟我说呀。好吧，从今天开始，我女儿的事情由我来处理，你们只管照原计划去工作啊。这6000万本来就是我公司的钱，陆瑶又是我公司下属的一家控股公司的经理。如果你们还需要后续资金的话，我可以继续投入。谢谢董事长，我们已经不需要了。我们这个军民融合的高科技项目已经获得了国家专利，银行贷款不成问题。我这次来找您，就想跟您谈一件事情。你已经投入的6000万，打算如何处置？我想先听听你们的意见。我们的设计专利会以股份制合作形式投入，组建一个新的无人机开发生产机构。产品开发的方向为军民两用。如果你想收回那6000万，我们将在1到2年之内还清这笔款项。如果想作为投资，你将获得30%的股份，成为3大股东之一。好吧，那我也说说我的想法啊。第一，我不需要什么30%的股份；第二，我也不想当你们的股东；第三，
我想这笔钱我也不收回了，就当打了水漂。董事长，我不明白您的意思。好吧，那我再说的明白一点吧。我呢，生意成功以后，就没有在国内再赚一分钱。我想啊，我的后半生只赚外国人的钱，而赚来的钱全都要花在我的祖国和我们民族发展的事业上。啊，如果用现在的时髦话讲话，这就是我的中国梦。所以这笔钱对我来说，就像捐助了几所希望小学一样。我并不在乎于你们最终是否能成功，我在乎于你们已经在做，仅此而已。董事长，我理解您的为人和情怀，但是这毕竟是一个商业行为，而且这6000万也不是一个小数目。我10年来在国内捐助了100多所希望小学，我不求任何回报，只要能看到孩子们背着书包蹦蹦跳跳地跑进课堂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在上百平方公里的黄木化改造项目上，我投资了10几个亿，我不要求收回一分钱，全部留给了当地政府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我不知道。我的父亲是老八路，参加过抗日战争、解放战争。新中国成立以后，又参加了抗美援朝，在长津湖战役中牺牲了，至今都不知道尸骨埋在了哪里。你说他的牺牲是为了什么？为了钱吗？不，他是为了我们能有今天富裕、和谐的社会环境啊！讲实话吧，如果没有改革开放的政策，我这么一个普普通通的小工人，能成为所谓的什么亿万富翁吗？我感恩这片土地，感恩我的祖国，更感恩我的中国血统哦。洪生，你说就我这样的老板啊，一个人，你能吃多少，穿多好啊？你死了以后又能带走多少呢？所以我说，这笔钱就算砸水漂了，毕竟是打在了咱们中国的水面上，对不对啊？你们不要考虑我的什么回报啊、股份呐，还有名分呐，它有什么意义吗？我很庆幸啊，我有机会赚到了一些钱，而且我又把这些钱用到了我感兴趣的事业上。洪生啊，你是部队培养出来的一名飞行员，后来你转业了，还给老板开直升机。虽然你技术很好，也很敬业，但是我并不为你高兴。我觉得你这么做，对不起部队的培养。后来，你抛弃了高薪走了啊，这个去搞你的无人机的开发，这我就非常欣赏你的选择呀。你记得吧？我跟你说过，有困难尽管来找我，但是你没有来。董事长，我是想等样机试飞成功以后再来找你。不，你撒谎。你是想尽量不再与紫薇发生联系，可是后来，紫薇还是背着你把钱秘密地投给了你，这是我事后才知道的。你都已经知道了。我原本暗自祈祷你们俩能在感情上和事业上都能成功，但是有一天，我发现紫薇突然返回了伦敦，我就感觉到事情不妙了。而且这个原因，应该就在我女儿身上吧？不，董事长，我有责任。紫薇这孩子任性，就在于她从小是在国外长大的，典型的富二代呀。她那个价值观念跟我们的是不一样的呀。我呢，又无法强求她跟我走同一条路，而且我预感到了，你们俩早晚会分道扬镳的。啊，好。不说了，我希望这一页啊，就此翻过去啊，翻过去。另外，洪生，我也希望你不要丢弃紫薇，你们应该会是好朋友。
这也是我这个做父亲的唯一的希望啊。董事长，你放心吧，你们什么也不要顾忌，一旦有困难，随时随地可以来找我，好不好啊？我知道您不图回报，但是我也明白，这是您对我的期望和鞭策。董事长，我希望您在百忙之中抽出一点点时间，到我的设计所来看看。啊，我一定去，我肯定会去的。我还想让紫薇也去看看，可以吗？当然可以。好。哎，政委，政委好。政委，政委，大家都到了，我们临时开个会。我受总部机关首长的委托，在这里宣布，旅长左同军同志正式到任。旅长好，旅长好，旅长好。也许有人要问，旅长上任，为什么不搞个仪式，不奏响军歌？我想，此时此刻，正是我陆军1号首次参加实战、打完胜仗、征尘未洗的时刻。而这次作战行动，正是由左旅长指挥部署的。我想，左旅长在这种胜利的气氛中走马上任，更有意义啊！大家都知道了，我们马上又要转场，又要投入一场新的战斗。几天来，我们千里机动，又马不停蹄投入训练、演习和追剿暴恐的战斗中。是啊，我们这种快速反应、持续作战、不断创新战法、积极探索训练改革的作风和精神，就是我们陆军1号的灵魂所在。我们啊，就是要做到，国家什么时候需要，我们就什么时候出动；国家哪里需要，我们就出现在哪里。庞维副旅长已经回旅里，准备接收新的装备。我现在宣布一项新的任命，任命江海为空中突击旅代理参谋长，临时接替庞维代参谋长的工作。江海代参谋长全面负责指挥编队机动和2015要塞演习，距离出发的时间还有3个小时，大家分头准备吧。是。你怎么不去准备啊？不是，政委旅长，我好像刚翻完筋斗似的，有点过载，大脑缺氧，眼前一个劲儿的黑屏。没听清楚是吗？你现在是空中突击旅代理参谋长，听清楚了吗？听清楚了，不就是庞副旅长之前的角色吗？怎么，你不想干？凭什么不干？那你站这发什么呆？旅长，您什么位置啊？我马上返回 A 集团军，明天就走。你又走啊？哎呀，你这旅长当的可真够新鲜的。传说你当上陆军1号旅长的那天起，我就没见你上过班。这今天刚宣布上任，明天又6号了。A 集团军洛航旅明天正式成立，新旅长第1天到任，这是 A 集团军的一件大事。左旅长和郭副部长明天都要到场表示祝贺。单军长给我打电话让我去，我能不去吗？得去。放心，我在3街等你们。旅长，你什么时候走啊？不吃上口苹果我能走吗？哎呀，有人忽悠我说给我留着呢，有人又忽悠我说马上。你以为我左同军是那么好忽悠的？听着，我左同军别的不掺，就掺这一口。哼！明白。老毛改口了，不爱吃鱼，爱吃苹果。
姐，江海代理参谋长了。带就带呗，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嘴上越说没关系，心里越有点关系吧？姐，你干嘛呢？看，看我画的像谁？那小的看着有点像你，那个大脑袋有点像江海。不对，我觉得像红生哥更多一点。那是谁呀，姐？想谁就是谁呗。行了，赶快干活吧，看看就你东西多。我都收拾的差不多了，不像有的人还在那里自拍。哟，还照上婚纱照了。要不是左童军逼着江海要苹果，打死江海也不愿走进黑天鹅的帐篷。此时此刻，江海发怵，黑天鹅也紧张，两人心里的那道坎究竟能不能跨过去？乱麻般的情感纠结，能不能得到解脱？请问方便进去吗？疯子，是疯子，疯子，进来吧。报告江代参谋长，什么代参谋长啊8栋动摇机组飞行员正在准备行装，请您指示。庞副旅长临时有事回家了，我这是临时顶班啊。哎，庞敏，我找你有点事儿。姐，那我就先出去了。啊，没事，你在这吧。我还有点事儿呢。坐吧。对了，你的苹果很好吃啊。姐，咱不着急啊。着急什么呀？你管人家的？哎，谢谢你的苹果啊！啊，对，我找你就是为了苹果的事儿。哎，你的苹果真甜真脆，而且看我这皮肤吃的，不错吧？哎呀，我昨天都没吃饭，光吃苹果了，都吃完了。都吃完了？你送我的怎么能不吃完呢？不是黑天鹅，你嘴怎么那么快呢？这1箱苹果一天全吃完了。我这算什么呀？那你没看露露呢？那吃的果不离口，那叫。得，没事儿了，我先回去。哎，你还真是来问苹果吃没吃完的啊？坐。我得回去。我让你坐。你干嘛呀？江海啊，不是我说你，你什么意思呀？啊，我自从来了403，你从来没有来过女飞行员宿舍。我来这儿干嘛呀？真是。我的意思是说，你现在是参谋长，你总应该关心一下我们的生活吧？今天好不容易来一趟，哎，你也不问我怎么样了。听到苹果没有了，转脸就走，你什么意思呀？就算咱俩不是男女朋友，那总是战友吧？我还不如几个苹果，是不是？我没。那你什么意思？我看你啊，了不起了是吧？当一个代理参谋长就了不起了是吧？生怕别人不知道你已经代替了庞副旅长的位置，进入了旅部班子，是不是？哎，我真不是这个意思啊。那你什么意思？我真是为苹果这事儿来的。你说你吃完了，我在这干什么呀？你以为我爱听你这嘚不嘚的？
你这话更可笑了。你送我苹果，我不吃干什么呀？那你让刘小兵带什么话呀？什么，这里干燥，多吃点水果，对皮肤好。谁让他带话了？我没让他带话。是这么回事儿。左同军啊，那问我有没有给他留俩苹果，我当时为了哄他开心，就忽悠他说我留了。结果他当真了，这天天追着我屁股后面要，这苹果没完没了的。你说这403基地荒郊野岭的，我去哪给他弄苹果去？就你这智商，自己挖一个坑往里边跳。可不是嘛。那后来刘小兵跟我说你这有，我就想过来问你借俩。就这事儿啊？我倒是留了2个。真有啊？嗯。哎，那好吧，那就借给你吧。谢谢。就剩这一对情侣果了，给你吧。谢谢啊，救了我的命了。不是，这是情侣果，不是苹果呀。你管呢，拿去就是了。哟，哼，这个挺像你的。这个大的像，还能是谁啊？是洪生呗。其实这2个苹果是我留着的，我想回去以后带给洪生看。这是我在演习中的纪念品，而且是江参谋长给我的。不过现在他对你有用，那你就拿去吧，反正苹果到处都是。这对情侣果我不能拿。没什么。黑天鹅，我知道之前我有些做法伤害过你，但是你从来没有真的骂过我，也没有怪罪过我，都是我傻了。我真的挺渴望结婚的感觉，渴望那份踏实的感觉。那天傅毅来了以后，我带了一大坛红烧肉，把衣服给我洗了，床单给我铺了。虽然这都是小事儿，但我突然第一次切身感受到了家庭的幸福感。那一瞬间，我也想到了你，我开始理解你。你是一个真诚、纯洁的好姑娘，是我不懂什么是爱情，我一直想找机会跟你说一声对不起。我听说你跟洪生在一起之后，我挺高兴的，真的。你解脱了是吗？不，我们都解脱了。不过话又说回来，洪生真比你对我好。洪生是我的好兄弟，也是个好男人，值得你用一生去爱他。我说的都是真心话，真的。看到你这么珍视这2只苹果，对爱情如此的精雕细刻，我相信你对洪生一定会珍视他的那份情感，那份情缘。
所以这苹果不能拿。没事儿，我已经用手机拍下来了，到时候微信发给洪生就行了。你现在需要他，再说了，你已经答应做旅长了，不守信用不好。情侣国一定要让洪生看见。二位处长，你们先喝点水，好，慢慢聊啊。我处理一下。好，组长。旅长，总部这么安排，我有点看不懂。什么懂不懂的？演习跟打仗一样，千变万化，随机出题。我是说啊，总部突然把陆军1号从3000公里之外的大西北调到三界来跟咱们打对抗演习，这么安排到底什么意图？我现在没有时间考虑什么意图不意图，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，只要他来犯，我就不给他留退路。你这么说的也对，三界是咱们常年的训练基地，天时地利人和咱们都占了，他们是长途机动，我们以逸待劳，拿下陆军1号那是手拿把掐呀。看看陆军1号这段时间的战绩吧，吓死了。嗨，得了吧，我又不是被吓大的。我跟 C 集团军参谋长是老战友，他告诉我，可不要小视陆军1号这种新型作战力量。这次西域风暴 ，C 集团军之所以能转败为胜，多亏陆军1号配属给他们使用。哎，旅长，我有个想法，他们不是长途奔袭吗？我们干脆啊，也不客气，在他们到场的当晚，还没有吃晚饭之前，我们就给他来个下马威，打他个措手不及。对，我看可以考虑。而且，左通军没有到任，现在管事这个庞副旅长是个教书匠，在陆航学院是搞战术研究的。我读过这几篇有关陆航战法的研究论文，收获颇丰呐。你有所收获？我说的收获颇丰是想说，通过他的论文，我读懂了他的性格，性格决定命运，同样决定了战场上的胜败。旅长，你说的是文学概念吧？战争就是一门艺术，古今中外，军事活动从来都是文学创作的源泉。军事家的性格一旦被文字记载，往往会成为艺术形象的经典。军事家的性格特征往往决定了战场胜败的重要因素。韩信、项羽、曹操、诸葛亮、成吉思汗、拿破仑、埃里希·冯·曼施坦、蒙哥马利、斯大林、丘贾、巴顿、朱可夫、马夏、毛泽东、彭德怀、刘伯承、道格拉斯、麦克阿瑟等等，你说说哪一个没有独特的个性？哇，旅长，他们的性格你都研究过？这我可不是吹的啊！就说毛泽东吧，他一天2包纸烟，打败了不抽烟不酗酒只喝白开水的蒋介石。丘吉尔爱抽雪茄，二战时期欧洲战场上的统帅。斯大林烟斗不离手，指挥苏联红军攻克了柏林。
麦克阿瑟嘴上永远叼着那个什么玉米芯，只会改变了朝鲜战场上的仁川登陆之战。正是这些军事风云人物创造了一个又一个奇迹，在残酷的战火硝烟中，闪烁着人类灵魂的智慧和火花。您的意思是，这一次也是性格的较量，也是智商的博弈。我们是军人，不是军迷。军迷看到的只是装备和参数，而我们必须关注一场战争胜败的重要因素，即主导一场战场或战役的灵魂人物。装甲旅和陆航旅，一个号称陆战之王，一个号称突击雄鹰，到底谁能称雄三界？还不好说呢。不好说。您不是已经研究了庞威的性格了？那江海呢？他对我可是知根知底啊。江海他只是突击一营的营长，主导不了陆军1号的战术决策吧？其实啊，让我最看不透的就是他们旅长左同军，这家伙外号叫老猫。江海告诉我，到现在都没弄清楚他是否在想什么。其实啊，我已经看出名堂来了，他在用自己独特的方法在打磨一把剑。他在铸剑？这把剑就是江海。不会吧？他们两个一直是死对头？你错了，老猫滑就滑在这里，他是在明压暗纵，有意在熬鹰。熬鹰？这是狩猎民族训练苍鹰的一种独特方法。江海就像一只高傲的雄鹰，桀骜不驯；左同军就像猎人一样去驯服它，从性格到心灵乃到尊严，对他进行磨难般的锤炼，不留一点情面。江海想不通的时候，就会产生抵触情绪。老猫是老谋深算，是既熬鹰又放鹰。江海跟左同军就是这种打断骨头连着筋的关系。旅长，现在左同军不是还没到任吗？我看呀，这恰恰是他在放鹰，熬鹰就是为了放鹰。左同军当旅长却迟迟没有到任，就是想给江海留出足够的空间，让他自由的飞翔。但左同军和郭胜阳从来没有让江海任性的乱飞，而是让他在军事变革的大潮中羽翼更丰满，思想更成熟。这些你都看出来了？当初郭胜阳找到我说把江海安排到我们旅来代职锻炼，我就明白了他的意图。陆航旅在培养人才方面真是煞费苦心呐。哎，李参谋，陆军1号分列一行的航线已经搞到了啊，好了，来，我们网络侦察分队渗透了 F 战区的空管系统，发现了陆军1号大型编队通过的情报。命令防空营马上行动，对陆军1号进行地空奇袭。哎，旅长，这已经超出我们战区的范围了。我们跑到别的战区去拦截陆军1号，会不会引起不必要的麻烦？你拉动一下，谁管你啊？到达飞机见机行事，保持一台所有雷达开启，发现目标再展开都来得及。我要的就是这一招，谁也想不到我会到这里干他一仗，尤其是他的主力突击一营，如果能干掉他一个编队，就到了3阶，知道是跟我较量，他心里也得发怵。再加上你刚才所说的，趁他立足未稳，先干他一家伙。估计演习没开始呢，陆航的兄弟就该打道回府了。好。副教员，是林奈学员来的。啊，是的，和我一起来的还有几位教员。好，
吃过晚饭后，首长要和学员们见个面。我知道，这次学院派学员来到演习现场参加军事演习实践，都是辜副部长亲自安排的。没错，首长的意思就是让我们的军校学员都能尽早的接触到战火，了解什么是战场，什么是硝烟，什么是军事演习，多听听枪声和炮声。演习场也是一种教学课堂嘛。这陆军1号的驻训点离这儿近吗？挺远的，有50多公里啊，在403野战机场呢。怎么，您要去吗？我想去看看江海。哟，那得抓紧时间了，陆军1号马上就要转场了。怎么，他们不参加演习吗？他们有新任务，中午才接到通知的。这样吧，我马上给您安排辆车，您现在就出发。谢谢啊。人啊，董事长，这等你的好消息了，祝你们成功。谢谢董事长，那我就在设计所恭候你的大驾。保重。新型的第一视角无人机的操控舱。通过它可以远程操控无人机。您看看左右，您看的画面多清晰。哦，看看董事长这边请。是的，就是用您的名字命名的。用我的名字，这样合适吗？刘总是说，这是洪生总经理的决定。爸爸，这里的一切已经跟我没有关系了。安小姐，洪生他一直说吃水不忘挖井。他都说我什么了？洪生说，我们创业初期的6000万是谭紫薇投的，如果没有这笔投资，我们也不可能发展到今天。虽然他爸爸谭董事长把这笔资金作为投资送给了我们，但紫薇的贡献我永远不会忘记。把这架无人机用紫薇的名字命名，也是我们公司对谭董事长的承诺和敬重，也是他对你永远的感激。他人呢？他带着飞行队出去了，半个月以后才回来。麻烦你帮我转告他，我很想见他，我要谢谢他。好的。
辞不掌兵，是左童军一贯的治兵信条。此时，他又在酝酿着一个计划，一个让他自己也感到心惊肉跳的计划。但想到是跟老对手古霞对抗，他必须魔高一尺，道高一丈。陆军1号要打赢，别无选择。旅长，我怎么看你有点不愿意走似的？要不，我跟郭副部长请示一下，A 集团军的活动就不参加了，跟我们一起走吧。没想到这次是老对手。D 集团军装甲旅，江海代职的部队，也是我曾经2次交过手的部队。我们曾经1胜1负。你是担心这次没把握？旅长古霞，老坦克兵，这次又是在他家门口演习，对我们不利的因素太多了。你对他了解吗？不甚了解，远不如江海。所以，你让江海挑大梁，这只是一方面。我们到现在都没有告诉他，与谁交手，就是想让他们一心一意地飞好今晚的夜航。但是对古霞，我们不能不放。你对他心有余悸。 2次交手，我都出了一身冷汗。这人看似江湖豪爽，可诡计多端，研究外军战法多年，刁滑得很。据说与他军长下棋，他都敢偷军长的棋子。哇，真是个人物啊！第一。 这是咱们现在的航线。改变航线，这条航线对于陆军1号来说是一石三鸟的作用。一，万一在航道上古霞对我进行拦截，航线的改变就有可能打乱他的部署。2。 机群夜航穿越峡谷，对陆军1号来说也是一个新科目，我们需要这样一次尝试。3，从西南方向直插3界基地，还能规避雷达的跟踪。古霞摸不清楚我们的意图，他就有可能对现有的部署进行一次调整。他只要移动，我们就会对他现有的部署和战术意图进行了解。他是坐地户。 强龙难压地头蛇，只有引蛇出洞，我们才能找到战机。毕竟我们的优势在于空中机动速度要比地面坦克要快。他要是一直蛰伏着，我们反倒很被动。突然改变航线，完全离开航路飞行，缺少地面导航，再加上是夜航，这太危险了吧？ 你把这个改变告诉江海，由他来决定。如果决定改变航线，也要在转向前半小时再通知空管。好。报告参谋长同志，陆军1号参演部队集合完毕，请指示。这儿。下面由杨副旅长下达任务。
下面宣布，专场飞行编队序列：第1序列突击营，第2序列保障营，第3序列。泡沫孤烟直，长河落日圆。萧关逢侯骑，都护在燕然。对呀，这是王威的诗吧？是的，我还是在上中学的时候读过，后来忘了差不多了。刚才看到这么美丽的晚霞，就不知怎么的冒出来了。你一定是出于生活了吧？没错，看着荒凉，却让人油然升起一种壮美感。古往今来，只有军人的情怀，才能激发出这种情感。这什么呀？红烧肉！哎哎，放了什么东西啊？是一盘红烧肉。啊，是从北京带来的吧？啊，来温库着呢。江海爱吃，他的战友们也爱吃。小夏，应该快了吧？是吧？快了。嫂子，我们要吃红烧肉。臭小子！我这个，这个跑出去了，你们掉了啊！拿着，下边吧，我的肉，给我吃。真本以为会在这里待上1个多月呢，没想到这么快就走了，还真是有点舍不得。对我们这支快速应急突击部队，也许啊，这就是我们的生活常态了。是啊。哦，江海，我们也该登机了。啊，再等等。左旅长临走前把飞行路线做了修改，让我交给你，你看行不行？不行，就按原定路线飞行。行，我们就飞新航线。现在改变航线？
突然改变飞行航线不是不行，这不是航路，我们以前从来没有飞过，而且最危险的一段是要穿越大峡谷。周间飞行还说得过去，夜航太危险了。老猫果然是老猫啊，有道理。这旅长啊，是怕对手在我们的航线上设伏啊。张大队长，到。从现在开始，一定要想办法多手段收集新航路情报，尤其是大峡谷的所有信息，要及时的分析上报。是。我们这次是和哪家对抗，到现在也不公布，我可是一点准备都没有。 D 集团军庄稼旅，武侠呀！